咋还不关呢？这玩意儿，这玩意儿就得关。白云总是缠绕着天空，那么我做你的彩虹。如果说月亮是颗夜空的天空，那么我做你的夜空。锤子，你吓我笑。OK， 哎呀，好吓人哦，都害怕打到我了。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转一圈，转到背后。啊，你的角度来。你看到我这样子吗？缠绕着天空。那么我做你的彩虹，太宠你了。如果说月亮是颗夜空的瞳孔，那么我做你的烟火。我自己看，我想环游整片星空，找到你的心。看一会儿，你看，对，你看点镜头一点，你记得。你管那么多，然后开始玩。如此可教育，找到你的星球，摘下换你的笑容，穿过了银河的尽头，带着我的温柔，终点在你的心上降落。买什么？哦，来个买吧，老板娘，那不是给你提供吗？对，这样子。银河的尽头是你的眼眸，照亮了整片天空。对啊，后面每个都每个都好帅啊，又帅又美的。哇，一个都是盛世美颜，好感动啊！怎么办？对对对，特别感动。没有杀青的时候放吗？对。我真的好感动啊！怎么办？抖音。